他几乎动不了的情况之下，地狱龙宝已经哦，要看到我的地狱龙宝了，不要不要不要！不要 yeah, I just wanna be great, yeah, yeah.好的，各位同学们大家好，我是蔡碧。好，我们今天继续来拍哥布林关卡单人模式。我们今天会直接从剧毒方阵打到最后一关皮卡妈妈大暴走哈。那我们上次有讲过了哈，就是我们最后三集呢，我们会尽量把它拍的有趣一点，用一些比较特殊的解法，并且皮卡妈妈大暴走最后一关呢，我会提出两个解法。那一开始也是观众是来问这个的嘛，我会提出一些我的见解。那并且呢，我们上次打完了剧烈头痛嘛，那其实痛苦小径哦，到剧烈头痛呢。都解法看起来很难，但是其实解法都蛮简单的。其实用那个泰坦基本上可以过去，只有建筑工人大都会呢，我会建议你一定要用投石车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可以比较得到一些优势。那我在上一集也都解释过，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，可以去看上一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会从剧毒方阵显而易见解到皮卡妈大暴走，我们就会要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。好，那我上次有讲过了嘛，就是最后三关我会尽量把它解得有趣一点呢，也是希望给大家带来多一点点不一样的思路，多一点点不一样的想法呢，也可以让他享受到多一点乐趣了。那其实这两关我觉得泰坦可不可以过，我觉得应该还是可以的，最后一关应该不能只用泰坦过，但是这前面两关还是可以的。但是呢，我们有比较有趣的解法，我们来试试看。好，首先第一个这个形状啊，你应该可以很快的想到什么东西，闪阵嘛。我们讲了，就是不管就是先想闪阵，再想什么镜像气球啊什么的，然后呢这样子，我们这些东西能用的先用，然后那这个就是闪阵，很明显的是闪阵。那直接地阵放在毒药中心点，然后并且呢闪电也是放在毒药中心点，这样子你可以带掉四个火塔跟一个毒药，那你选哪一个角都可以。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我选择的这种闪阵，唯一会失误的啊，就是怎样，你不小心把十闪用掉六闪，另外一边只剩下四闪，大概就只有这样的食物方法，因为他连这个啊，对不起，你这地震必须要震到小屋哦，小屋要把它地震，这样比较稳一点点。事实上，其实因为火塔应该也是会倒，但是你最好还是把小屋给震了。我没有去实验。接下来呢，我做一些比较小巧思的，我放两个雪怪啊，因为这边有泰坦电塔跳出来啊。我一开始带两个，就是因为我觉得可能有什么陷阱，结果果然是有的哦。那我们就直接把这个给打掉，两边电塔都打掉之后，那接下来呢就是龙啊，我们用金龙直接把它冲过去。那中间这边呢，我们用无敌飞船，好、哦，让它落在中间，然后龙就给它出来。好、哦，在这边中间啊、哦，中间我放的是也是金龙，然后冰冻。冰冻这样子的话呢，那个龙金龙在中间就可以把火塔给打掉，所以三个火塔区都处理掉了，那只剩下上面的话，我用蛮王加女王，哦，然后加上神盾啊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把整个阵型给破坏掉了。好，那其实你一定要这样打吗？我老实说，我觉得这关光是闪完阵之后，就有很多的打法可以出现，你们可以自己配看。那不一定要我刚刚那个，像那个飞船的 CP 值一定要配无敌吗？我觉得好像可以不要配啦，那用大球、哦、不要配无敌，然后无敌给其他地方也可以，都可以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大家都可以自己去研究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也是属于一定会过的。你只要一开始用闪阵，基本上就是一定会过的关卡，然后非常简单。那我们来看下一关。好，配兵大家看一下，十闪一阵，十闪一阵，那我剩下的是带冰冻，那其实都可以。好好，剧毒方阵解完之后呢，我们来的下一关就是显而易见。好，显而易见这关呢就有一点意思哦，它显而易见的呢、哦、要用某一种流派会特别特别的好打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呢？没错，显而易见呢这关呢就显而易见的是要用超攻来打，会非常非常好打。好，我们来复习一下超攻啊这个流派是怎么打的。好，那如果你还没看过超攻流派的话，可以看我之前的影片呢，我大概在10月、11月、12月的时候都一直在强调超攻非常非常好用。那我现在先讲一下超攻，因为后来飞船有改版，并不是现在这么实用的流派，主要是他怕大仗，主要他怕大仗。现在的比赛里面你还是会看到超攻，但他都是会落在建筑物上面，就是完全没有办法放陷阱的地方。那这一关呢，因为我试了一次，他这中间是没有大炸的，所以这一关呢、就可以用超攻来打。但是并不是所有的阵型都非常非常适合超攻，如果他对方能够放大炸你避免不了的话，那这个超攻呢是建议你不要用的。好，那首先呢，第一个几个误区我还是先跟大家解释一下。一，以前的超攻我会建议你带小单位。好，那现在带不带小单位已经没有帮助了，因为以前小单位慢慢出来去踩炸弹，现在已经没帮助了，所以你现在超攻要带就直接带四支超攻，但是他如果踩陷阱，那基本上全部一起死翘翘。
好，再强调一次哦，如果带了超空踩陷阱，那就全部一起死翘翘，那就是空的，那就是会很惨很惨。好，那我们的目标呢是这样，落在中间这三个隐身塔的中间，那这边是没有陷阱的，我已经看过了，那我们就直接无敌给它飞进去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飞。好，配置我带了一个镜像，两个狂暴，那剩下七个全部都是隐身药水，然后飞船里面放了四只超空，剩下的兵种老师说了，你只要超空成功的是随便放都可以三星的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开始。气球、飞船、老头、无敌，这前面的手顺。那你在飞船落地之前要先把隐身给放下去，因为现在落地之后是直接超空就会出来的。好，这是跟以前的差别，所以要先放隐身哦。这不是我的隐身，这是他的隐身。好，这是我的隐身。好，然后出来。好，那出来之后呢，就每数四秒再放一个。那这些都是他的隐身，没关系，你就继续放你的，不要被他的隐身给影响，然后再放镜像，然后再放狂暴，然后再放隐身。好，这个隐身稍微慢一点，我死了一些超攻啊，所以我效果并没有到很好。我这个隐身是慢的，稍微的自己再抓一下时间。我刚刚应该有死掉一些超攻，好，然后再放第二个狂暴，第一个狂暴已经没了，第二个狂暴。OK， 那最后全部隐身放完之后呢？哎、欸，还剩下两个 X 波，但我觉得可以打更多，因为我刚刚有一个隐身是没放好的，你们可以自己再抓一下。但是我觉得无所谓，重点有达到了，因为其实这关到这边为止，基本上已经 GG 了，大概就是要过关了哈，非常非常的简单。那你老头呢，就是一开始给他无敌进去，记得先放隐身，再解开飞船，飞船要落在这个位置，就是两三个隐身塔的中间，然后呢？对方会跳出很多隐身，会扰乱你的视线，但是你不用管他，你就是放你的隐身，然后再放狂暴，然后再放镜像，然后第一个狂暴没了，再放第二个狂暴。好，那为什么要双狂暴？因为双狂暴的维持时间久，那刚好可以度过对方的第一波隐身塔。那如果是双镜像的话，比较有可能会就是对。反正对方如果有隐身塔的话，你用双狂暴会比较好一点点，虽然比较花时间，但这也不赶时间嘛。好，后面也是一样哦，就是留了很多泰坦，然后呢技能也都刚好用掉之后呢，全部把它三星了。那这个算是应该是没什么悬念，一定会三星的那种哈。只要你用对方式好，那他就可以三星。显而易见，然后就是用超攻来打。好，EOEO，我们终于到了最后一关了。好，最后一关呢叫做皮卡妈妈大暴走，他的这个红色的帐篷里面呢住着一只皮卡。这个皮卡呢，他是最强的皮卡，是他第一个，他是扩散攻击的皮卡。那我们在特殊关卡里面才会看到这种皮卡，自己的皮卡是不会扩散攻击，并且二，他非常的巨大，他可以砍空军哦，他可以砍空军哦。那这个是这个皮卡那么难处理的原因之一，好，它血又厚，攻击力高，可以打地，可以打空，然后它有扩散攻击，然后它扩散攻击呢是属于一个就是往前这样子，就是一个扇形，它面前的那个会扩散攻击这样。好，那知道这些之后呢，我们还是来看一下这关怎么打。这关呢、啊，其实中间有两个隐身塔，两个毒塔，然后呢旁边有两个巨石碑，上面的那个部分呢、啊，我会建议你两个隐身塔这种地方，这个在这关里面其实它没什么太可怕了，因为他的大本并没有像我们的大本那么难打，所以呢不是重点啊。那下面的天鹰呢是我想要先处理掉的，因为天鹰如果先处理掉之后，你到时候你要处理皮卡什么东西的时候，你才不会把大标给启动这样子啊。那我们这一关呢，我们决定使用先把天鹰打掉的。那一样我们之前讲过嘛，天鹰你要两阵六闪可以把它打掉，并且这个天鹰刚好可以两个天鹰一起闪，所以呢就两阵六闪把两个天鹰一起闪掉，并且还可以闪掉那个单头火塔。好，那这个第一部分已经决定了，后面呢是我们要把皮卡给引出来，然后要去打它。那我选择的打法是一，你的老头带马，然后带天女，带天使，就是天勇骑手，在六点钟在下面这个位置起手之后，他会跳一些电塔，把他打掉之后，皮卡刚好会走过来。然后呢，我选择让我的女王带毒蜥，为什么？因为毒蜥可以去缓对方的皮卡的速。然后呢，我放毒药也缓对方的皮卡。然后呢，我放杀手也缓对方的皮卡。好，就是这样子来干扰对方的皮卡。然后呢，让他只能最多砍出一刀，然后我就把这个皮卡给干掉。那后面的话呢，就是正常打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操作。一开始的操作闪阵的部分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，就直接闪这个火塔的正上方、就是这个位置，大家看清楚一点、应该是可以反复尝试啦，所以这个一定不会有问题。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皮卡先给它引出来，然后引出来，然后我们的这个老头把它放出来。
把这两个电塔都先给它打掉，然后放毒，让皮卡毒，然后放骷髅。好，那我这边暂停一下，我这个骷髅呢放不好，因为这个骷髅啊，刚刚如果要放的话，应该把它放旁边，因为这个皮卡它是往前的一个扩散伤害。那如果我放这个位置啊，它往前之后，它刚好扩散伤害会打到我的老头，所以这个骷髅是失误的。如果你要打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放旁边。好，但是我的女王就放得很好，我的女王放旁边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故意的，并不是女王放歪了。这样子的话呢，那个皮卡砍下去之后，它会砍到正面，可是砍不到我的女王。好，那接下来我放杀手。杀手的话，其实我杀手也放不好，这个我第一次尝试啊，所以我这个杀手其实是应该要怎样把它。哎，就杀手一起死掉，这边我就发现，哎呀，这个杀手会一起死掉，这样不行，好，那我失误了，好，但是还好，因为后面呢就是还 OK。那我这边还有一只杀手，其实可以把它放出来的，但是我当时在顾着放冰冻，那因为有毒吸的关系哦，所以这个皮卡真的还没砍出第二刀就直接死掉了，那这个就皮卡妈妈就已经死掉了，所以呢，一刀哦，让他只出一刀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这个就可以。那其实事实上，你甚至可以让他不出刀了，就是我觉得你一开始就把他冰冻一次，然后让他重新那个去启动，然后你记得你的骷髅如果要放的话，让他从旁边来，不是你骷髅放右边，他往左边，他往右边砍，然后你的那个老头放这边，你女王再放另外一边就安全了。好，第二个重点呢，我这边就是滚木车，滚木车就是来滚那个对方的这个中间的墙壁，加上对方的巨石碑，加上对方的隐身塔，把它滚掉。那这样的话，等一下要处理起来也比较轻松一点。那后面一样泰坦，那这个其实就是保护一下天使，冰冻一下这个多头，但是其实后面就无所谓了。那我无敌刚刚是因为不小心已经交了，所以呢就只能够让部队自己进去慢慢打。好，上面呢有留一个冰人，但是因为我不知道那边会跳出很多骷髅，所以等一下那个冰人，如果我下一次再打的话，我会上面会留一个泰坦。OK， 中间狂暴帮天使补一补，然后我下面就放了冰人。哦，我下面哦，我选择下面走冰人，然后跟我的神盾，那上面那边就最后再打。好，所以其实这边这一关算是打的稍微的有一点吃力，但是说真的也没到那么难。然后第一个我忘记放了一只杀手，然后第二个是我的无敌是不小心被逼出来的，但因为我当时也没有想到说会这样啦，好，那先放一个闪。那就刚刚因为滚木是一直线的嘛，所以也有滚到对方的另外一边的那个投石。然后呢，神盾就直接往上走，杀手帮忙打一下塔，神盾没有技能了，但是面对这些小的塔还 OK， 好，可以多打几只就打几只。蛮王也还有那个技能，应该是可以整个给他度过。好，这一关会比较花时间，但是因为这个是没关系的，这个时间是有无限的。那这关能不能？因为这关空军他感觉也是有很多陷阱啊，空中的陷阱，而且皮卡也是可以打陷阱的。我本来一开始有想过说，这个是不是皮卡可以用龙来打？结果他是可以砍得到空军的，所以不行啊，不是用空军就可以打掉的。好，那这就第一个解法。那后面因为已经没有防御了，那所以就是慢慢敲慢慢敲，那迟早会把它敲光，那这个没有时间的限制，所以这个已经结束了。那皮卡妈妈大暴走这关呢，你可以用我的这个解法，闪阵把大雕拿掉，炸弹人呢把皮卡引出来，在六点钟处理它。处理它的方式呢，用什么毒药，用毒蜥蜴，用杀手去缓速它之后，你记得你要把你的兵力给它不要放一直线，因为它是扩散攻击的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整个再让他出一刀啊，或者是冰冻，然后一刀都不出，把他打掉之后，那这个后面其实就蛮简单的。那我建议你后面呢，用滚木车这样子直接滚一排，直接从六点或这个三点或九点直接滚一排，就这样很好打啊。十二点钟你可以留一个泰坦给他，那会有很多骷髅，这样会比较好处理。好，那打完这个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我还有一个就是第一次尝试，我们后来有一个第二次尝试。好，那打完之后呢，我再来想一下其他事，我就来优化一下。刚刚虽然成功了，但是我觉得应该给他打更好一点点。就是主要是那皮卡妈妈，她还是砍到了我的老头。那个天使，我觉得没有到太大的帮助，因为那一刀根本就回不了血嘛，所以其实天使是可以不要的。所以我再开始想一些其他的方法哈。那我们就直接来看，我就是把天使拿掉，把它换成女巫，那就是一开始呢就不放老头去打那个皮卡，所以
皮卡就算砍到也是砍我的女巫的骷髅啊，那我觉得女巫应该会是只被砍骷髅，女巫本身应该还活着。打完了那个之后呢，女巫还可以活着继续往下打，对，这是我的思路。啊、那跟骷髅不一样，就是女巫跟骷髅应该会有一点距离，然后到时候就是皮卡妈妈还会砍到我们的骷髅，那我一样放杀手去杀他。我的想法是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。闪阵的 CP 值很高，我们闪阵这部分不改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策略，我们就闪阵不改。然后呢，拿炸弹人、哦、把它拉过来，可以看到我带很多攻手，就是拿来引皮卡妈妈的。哦，这边有一些陷阱，我们先给它踩一踩。好、哦，我们既然知道这边有陷阱，那这个因为没有天女的，没有天勇的关系哦，这个电塔我是希望打掉的，所以我就选择派了我的那个什么东西气球把它打掉，两颗两颗这样就好了。好，那皮卡是会打空中的，大家注意一下，然后再把它拉过来，啊，往下拉一点点，把它拉过来，啊，关厕所啊，这个就是跟那个 RPG 哦，打 BOSS 一样啊，女巫来了，女巫 OK， 哦，我女巫失误了，女巫当时失误了，我不应该要那个放，我觉得应该再放两边哦，放两边，我给它放开一点，我以为啊，那结果女巫失误了啊，但是没关系啊。OK， 看到，那我的杀手这次呢就放的比较好一点点的，杀手左边只放一点点，然后还留一些，哎，那现在他来打这一个方向，打完之后这边死掉，我再从这个位置开始补我的杀手。然后我现在这次就没放冰冻了，你看，哎，他砍出来，然后我再从左边再放杀手，他现在砍右边，那我再从右边放杀手，这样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这个就皮卡就可以直接的，哎，不用英雄把他打掉，那这个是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打法。好，那我觉得你真的想挑战的话，可以用更少的单位去把它打掉。那我有想过，如果你这样更少的话单位的话，用多一点的攻手就好了。然后呢，要你一定要杀手，那杀手就是我觉得四只吧，左右一只，先一只这样就好了。然后就这样攻手加那个，然后加什么东西？背面放一个地狱龙宝，因为地狱龙宝应该它可以这个达到最高值之后，它应该是杀单体杀最快的。那这是我的想法啦。好，然后我不知道，大家可以去实验看看。好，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后面基本上打法就是一模一样，只是因为没有天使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就直接这样滚木滚过去，然后冰冻一下，然后因为我们刚刚冰冻是留着的嘛，然后无敌也还没用，所以留无敌等下可以用，但是因为巨石碑已经倒了，就无敌也不急着放。这一次呢，我在上面放我的神盾，但是我是放了这样冰人加上泰坦，因为我知道那边有很多的骷髅会出来，那我的大部队中心呢，我是放了一个无敌神盾被神盾被打，被技能被逼出来，不过没关系，这一区很快就可以过去了，保护一下我们的神盾，这样解的可以比较快一点。抢到，好，最后面还有一个对方的巨石碑要处理，然后神盾过来运一下 ，OK， 那这个打完之后应该就这场就没有问题了。后面那个什么泰坦也是有胜，女王残血没死，然后我这个其实应该要把那个女王的那个毒蜥给换回来，所以这场我忘记换了，因为刚打完上一场。女王如果带天马的话会更好一点，马的话会更好一点。好，然后最后呢留了一个狂暴，就把最后一关给打掉，所以这个方法呢是比上一个方法还要好的，可以省一个狂暴，然后而且留下来的单位也比较多啊、哦，那这样的话可以顺利把打掉，那大家可以用用看我这个方法，我觉得这个方法应该是可以蛮稳的打掉，如果你还是打不了的话呢，在我影片下方留言让我知道一下。好啦，片尾我想说，刚刚我既然都提出这个想法，我们直接来实验一次好了，就是这个地狱龙宝是不是杀皮卡妈妈最好的方法，我个人认为应该是的，那我们就一样的步骤，两个地震。好，那我前面要做的事情呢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你要先把它给引出来嘛，这边有炸，这边有陷阱的，给它引一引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这边啊、哦、这边把这个给打掉，那让皮卡妈妈先走过来，那我们接下来呢这边就会用攻手慢慢的一只一只把它引过来啊、哦、一只一只引啊、哦、先把它引到，我想要把打它引到这个角落再说，引到角落，然后先决定它的面向，然后他们剪啊、哦、砍一刀，再把它引过来一点点， OK， 我再把它引过来一点点， OK， 好，那就是这个面向，那我们等一下呢，那我在这边呢，等一下呢，放这个，哦，这个地狱龙宝应该可以很快的把它杀死。
那么他几乎动不了的情况之下，地狱龙宝已经哦，要看到我的地狱龙宝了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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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吗 ？OK， 好，可以杀死了。好，那这个我认为应该会是这个打皮卡妈妈最快，并且呢也比较省单位的做法，不用带那个女巫什么的。那地狱龙宝应该打最快的，因为这地狱龙宝的最大伤害到了之后，它对单体应该来讲是最好。那我刚刚用的是两只杀，我带三只杀手，我带了两只，就是左边一只，右边一只，只要一只砍掉之后，它还有一只在减环速，这样就好了。然后呢，用弓手代替骷髅，然后是只要就是反正就是只要有一只让它面对那边就好了，那就有点像是 RPG 在这个关厕所的感觉哦。好吧，那这个整个流程呢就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你对哪一关呢是有特别的疑问，你觉得怎么跟我讲的不太一样，你解不了，那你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，让我知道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